Hello， 各位亲爱的朋友，晚上好，我是爸爸超人。那今天呢是10月8号，礼拜四哦。明天开始的话就放3天的国庆连假了。那今天的话也是这个游戏开服的第234天啊。好，那今天啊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青龙伺服器的加持排行榜，好了，看一下就是说哪些玩家哦氪金氪的特别的凶啊。好，那也顺便看一下他们有没有开放角色资讯让各位玩家们看哈。OK， 第一名是冠佑建材。哦，他没有开放 ，OK， 待会有开放的，我会拿纸笔做记录，我看一下到底有开放的玩家比例有多少。好，第二名是雷洛，哎呀，他也没开放哈。第三名是龙之神，也没开放。这个 ID 我第一次看到呢，这个不知道是哪个玩家改名的哈。龙之神，好，再来麦问，麦问也没有开放啊。哦，他也是充蛮多。那我们可以看到第一、二名真的是遥遥领先哦，49万跟44万。好，那第三名龙之神也蛮厉害的，31万。再来麦问的话是17万，是第二领先军团。好，云若无，那云若无就有开放了，他的血有10000滴啊。那攻击的话525，他应该是拿长兵，拿长兵攻击力525。来看一下这把加14武力龙王级啊，这把武器还算不错。OK， 看一下他的机体真的还蛮强，防御404，攻击525，算是蛮顶尖的一个高手了，毕竟是6强争霸赛的高手，装备一定是有一定程度的。哦，他这个是抗射神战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偷看，继续偷看，看一些好了，不要全部都看好了，留一些给他自己哈，当做隐私。哇，他马也很快，134%。OK， 就看到这边好了，看一下东宫文穗，哎，没开放。哎，我忘记记录哈，云若武有开放一。再来看一下速度与激情，哎，也没开放，没有关系。龙没有开放，那就叫枫野，那就叫枫野就有开放哈。他是貂蝉，哎，貂蝉必须一样有在哈。方式啊，方式的话，咦，哇，他的武器还不错哦，49%的玄灵破邪杖，哦，加13的，哦，难怪可以成为目前这个国战排行榜的第一方式哦，不简单，哦，那防御的话304嘛，看一下他其他装备好了，这个是术法金冠啊，智力的话加蛮高的，我看一下智力加多少哈，因为方式的话主要是要看智力加的数量哈，智力的话加到390啊，哦，应该算蛮顶天的。蛮厉害的，那其他的话我们就不看了哈，不看了。它主要是抗税跟抗仙哈，70%。好，来看一下猪油仔，哎，也没有开放哈，我记录一下哈，两个有开放。看一下刀锋没开放，铁仔没开放，白石反鱼，哎，玩家没有上线记录，无法取得资料哈，所以要上线的话才可以看得到他的资料。怎么那么好奇？哎，我很好奇，我看你的装备啊，他攻击412，防御323，哦，还算可以啊，还算可以，哎，我不知道呢。或许可能不行啊，以这样子的一个加持的强度评分来讲的话，可能装备不算特别好齁。看一下他应该是拿短兵吧，我在想。没有呢，他拿重兵。好吧，有可能他是玩开心的，不知道怎么样去花钱会比较有效益吧，他可能慢慢会知道的齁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乱糟糟。乱糟糟的话他怎么啊，他可能装备冲爆了，所以就这样子的。好，再来看一下向少龙。没有开放，哎，总共有4位开放的哈，我记录一下，再画两撇。好，再来是傻傻羽毛，没有开放。一叶之秋，哎，没有开放。日式御茶园没有开放。萨尼没有开放，怎么大家都没有开放？有开放的，真的比例很少啊。别追我没开放哦。柳泽，哎，没开放。蓝银皇没开放。福星没开放。在武士豪没开放。小宇宙没开放。上光凌云，哎，有开放。哦，它是个方式。那他智力是加311啊，好，加311，看一下他武器好了。方式的话看武器就 OK 了哈，方式主要是输出47%的这个加13/03智力练气杖，还算可以，还算不错啦，不是说可以，是很不错。我武器才加9而已哈，我的武器才9而已。好 ，OK， 那看一下这个罐头没有开放，5个有开放的哈，我记录一下。再来是阿斯巴拉，哎，阿斯巴拉有开放，他是豪杰啊，防御314，攻击399。我看一下。是拿什么？哎，哇，加15哎，怎么那么强？加15的反应击铁连环攻哎，太强了吧？这武器加持太高了哈。他可能主要的钱都是花在冲这个武器的哈，因为他的防御并不是特别的高。哦，那他属防也还好。哦，重点是这个武器真的很屌啊！好，武器真的很厉害，加15的反应击铁连环攻哈。那这一把的话，反应也加非常高。哇，厉害厉害，这把武器就可以买我全身装备了哈。而且还剩很非常多。好 ，OK， 28，感谢你有开放6个有开放的哈。再来是残影，哎，残影又开放，它是方式啊，方式的话主要是看加的智力哦，358，然后武器的话加13智力玄天破邪杖50%，哇，这个武器真的
不简单，比那个那就叫风云还要好一点点哦，还要好一点点。残影，好，感谢你有开放七个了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佛耀，佛耀没开放哦，降龙天斩啊没开放，张二峰没开放。再看一下艾莎，没艾莎的开放哦，他是军师，防御349，攻击209，他属防还算中间偏上，算蛮强的。看一下武器好了。加10的智力伏羲八卦棍哦，武器的话加40%，很高，非常高，他狂雷应该非常痛。看一下，哇，加13雷烁全套啊，果然是加10排行榜了。他智力的话加2188加239，他主要是统御跟智力啊，所以他的智力并不会特别点很高哈。好 ，OK， 看一下他马好了，体魄绝影啊，哦128%，看一下披风，披风也蛮酷的。加11抗仙龙鳞披风，这个会发光，蛮好的。看一下这个龙鳞盾，龙鳞盾加11哈，防御是点的，赞。好 ，OK， 我记录一下。8位哈，8位有开放。再来看一下阿碰，没开放。痴情男子汉没开放。专业猛将没开放。莫离，有开放啊，哦，不错不错，高手有开放。来，武器看一下武器，加13反应做蓝弓，看一下哦。他是反豪还是反豪？加十三的这个反应做蓝弓 ，OK， 他可能，我在想他可能有一些装备可能慢慢清掉吧，因为他出血的时候非常的强哈，你看他加值强度评分就知道了哈。那可是目前装备看起来是一般般哈，没有特别去给他提升上去哦，也有可能他目前就是细水长流慢慢玩而已哈，没有像之前一样花那么多了。好 ，OK， 感谢莫离有开放。9位有开放的，看一下硬硬的没开放，阿宝宝王小姐没开放，阿伊西德鲁没开放，暴杀小改有开放，防御370，哦，先防很高，攻击463，哇，他是拿什么的？加13武力奉仙戟啊，这把武器也不错，哦，攻击也是算非常顶哦。好，感谢暴杀小改有开放，10位有开放的，好，记录一下。好，再来我们来看一下以静自动没开放啊，若以有开放，豪杰啊，他是武力跟统御的哈，武统豪，好看一下他的武器啊，加13龙王戟啊，好猛猛的，防这个盾加8龙鳞盾哦，他可能不敢点上去，因为龙鳞盾很贵啊，然后300颗这个金魄才可以换 ，OK， 好，11位有开放的，感谢若以，再来看一下越南看护没开放，神器火线有开放，神器火线的话防御320，攻击446啊。哦，他是拿重兵哦，猛将这样的攻击力我不知道可不可以，应该算不错吧。好 ，OK， 感谢神器火线耶， yeah， 总共12位有开放的哈，再来看一下这个阵头神丸子，有开放，哦，13位的我记录一下，他是智力263加177，他可能是武器加成很高吧，加13零三练气杖哦，47%的。好，感谢阵头小丸子，阵头神丸子有开放，看一下界阳少。这样的话，防御363，攻击419，武器看一下，加12武力方天戟。好，记录一下，14位有开放了。看一下杨庆好了，杨庆，没开放。漂亮男子汉没有上线，你的小穴没有，这个没有。叶炎的话，有开放，我记录一下有开放好了哈，就不要看了，好，不要看了，不然我怕花太多时间在看了，这样子的话，我没办法待会，没办法上去做家事啊。这是28%的智力御风剑寒扇，好，15位有开放了，再来养小兔，再来大北，哇，他吞到11怒哈，他是反豪啊，反豪，看一下武器好了，加9做蓝弓怎么那么低啊？哦，可能爆掉了吧，可能上次加持活动爆掉了 ，OK， 感谢你给大家看大北，享受孤单，周星驰，哦，没有。夏冬梦书扛瓦斯达人用你的手，然后狂想曲有开放，他是军师啊，哦，智力跟同域的，看一下他武器好了，偷看一下，哇，加13智力钢刃三啊，这个武器比较少见哦，顶趴的，这个嘞，抗射一品盾，加11啊，这个防御也是顶的哦，抗射跟斩防都加蛮高的，好 ，OK， 感谢狂想曲开放，12位有开放，我看一下左锦城。刘影城，看一下武器好了，看一下武器就好了，加12暴击七圣刀，好，感谢你，13位有开放了，一生悬念，爱吹的熊熊，爱吹的熊熊也开放了，猛将啊，
防御381，攻击363，看一下武器好了。他是拿短兵哦，加12仙气龙鳞。好 ，OK， 19位有开放了。再来是这个刚好看的哈，天灵顶地灵顶没开放，草莓熊豹哥没开放，鹰有掌鹰有杖没开放，你别这样没开放，树上掉下来有开放，防御368，攻击341。好，我看一下这个武器啊，加14武力大环刀啊，哇，这个不错呢，可以拿到这个三张紫色化魂紫色化魂盒了，好，它应该是上次活动传上去的。好 ，OK， 它是五桶豪。好 ，OK， 再来是那个失控王，我刚刚有记录吗？算了，再撇一撇好了。20位哈有开放，失控王没有，在不氪金的猛将没有，熊豹哥没有，天然呆没有，泡面没有上线啊，胡须章的话常常出现在排行榜，我看一下他武器好了，攻击460，他是拿。哇，双手武器加13的哈，加13的反应混沌双斧啊！哦，马来看一下好了，看一下马，131趴的体魄紫金赤兔马哈，非常快。OK， 记录一下，感谢胡须章。好，卖这个卤肉饭的有开放。好，看一下点点 number one， 点点 number one 有开放哦，防御352，然后他是智统军，看一下武器，加13智力玄冥法扇，看一下盾牌，加12抗衰品盾哈，这个武器跟。盾牌还算不错，好，22我有开放，感谢点点 number one， 好看一下宝地好了，没有，浩浩，浩浩有浩浩开放哈，看一下武器好了，很少人拿这个真火出去散了，因为他趴数很低耶，然后可能是不小心抽到，然后不小心点上去，所以才拿这一把吧，我在想，好，感谢浩浩有开放，23我有开放了，好，再来看一下特调水果茶，看一下武器好了，他是反豪，加11反应做蓝弓啊。没有，他是反统豪啊，说错反统豪，他可能拿好玩的啦，哦，拿来练功的，他可能真正武器没有拿在手上。感谢特调水果茶开放，24位有开放哈，看一下准语好了，没开放，姐姐的房间没开放，小皇子爱心没开放，拖把王子没开放，逍遥小鱼儿，咦，他是方式哈，方式的话主要是看加的智力，哦，他加321算非常高，看一下武器好了，加14的智力03练气章哈，48%的，非常强。好，感谢你有开放，20我又有开放了。好，再来看百万明星。哦，百万明星的话也是蛮大的一个课长哦。看一下他的武器好了，加16啊，哇，加16的武力三环大刀哈，猛猛的。好，二十六位有开放了哈，26位有开放了。好，感谢百万明星。好，加16武力大环刀，攻击的话将近500啊，好猛将。好，再来看一下紫傲天，没开放。再来看一下印尼帮佣没开放，彩月贤王有开放，他智力的话266加315，看一下他的武器，加1303炼气杖哈，48%的，真是非常顶。好，27位有开放了，再来看一下斧头帮帮主，风空，春风少年兄，龙头没锁，龙头没锁怎么加持的强度评分那么低啊？奇怪嘞，还是他大部分都是用买的哈，应该是他大部分用买的啦，他也是个。算是花蛮多钱的一个玩家哈，也是蛮顶尖的。好，那他加持评分的话是59000多分，好，没有特别的高。好，看一下疯狂小胆蛋、小导弹，没有雪花猫，雪花猫有哈，防御376，哇，比我还高哈，很猛，血9000多滴啊。哦，他是体统军，看一下他武器好了，加9不会特别高。看一下盾牌，加11抗刺一品盾，刺防加蛮多的哈，14%。哦，好，雪花猫，感谢你有开放，28位有开放了，继续看，苍无缺，裸云猛，阴地战士，他没有上线记录哈，好，追忆没有哈，在狂野有开放哈，狂野有开放，猛将，攻击355，然后无体的，好，他装备应该爆的差不多了啦，他没有护腕也没有披风，他拿加持长刃尖大刀。哦，应该是爆光光了，RIP。好，看一下狂睡的话是方式，他之前的话有打那个争霸赛的时候蛮常讨伐王的哈，看一下他武器好了，怎么那么低啊？应该是爆了，比赛完就爆了，这里266加223，现在应该就是玩开心的了。好 ，OK， 那统计完的话总共是30位有开放哈，100位总共30位有开放，所以这个。
角色查询功能还是有用的，花了好多时间在整理，好多时间在记录哦。好 ，OK， 那我去做家事，我现在7:34，我要上去陪小朋友了。各位朋友，晚安，拜拜。